大家好，我是 Julia 彭佳慧 BL 影集《无邪》的主题曲《对面的我》是由我创作的歌曲，然后歌词是由葛大为老师写的。我们呢是在讲一个人的内心有各种不同的自我的冲突，就像是剧里面的主角不断的交替出现的于石还有 Noah 一样，鼓励你面对内心不同的面向，拥抱彼此的差异，因为没有你我会更寂寞。请锁定无邪影集，就在嘎嘎乌啦啦。